哎呀，好乖呀。嗯。我来一个哈。你来吧。媳妇儿。好嘞吧。我都没。我才发现我们俩发型差不多嘛。又是刚好化妆吗？哎。房管控制小，那是那个房管控制助手小鱼的，是房管吗？不是，我先发个开播提醒，太早了，他应该免打扰时间，七八点钟才可以发。嗯，多小。兄弟们咋？兄弟们咋？干嘛拿个车这个把吃了吗？这个车就不用点来放弃。红绳子呢？红绳子我换了。拿过来我们把它剪好。他们待着呢，他们有个人能喝酒的，他们那个人就知道吗？喝能喝酒。好惨哦，人家还没穿上饭呢。兄弟们咋？没有那个半，没有半老能喝的。昨天晚上先来直播这么早。嗯，有人看吗？41.2万，这么多人看。兄弟们早。你饥饿吗？嗯。这么多？嗯。哇，这个时候这么早。嗯。太牛了你。现在太早了，还没有人。嗯。嗯，太早了。收入可观。你在说什么哟？嗯。来来来，我来刷。嗯。你现在理出来了吗？哎，兄弟们，兄弟们早，兄弟们早，兄弟们早。好，那不是应该有哪个拍一拍哪种嘛？应该买哪个？欢迎我卡哥，欢迎我卡哥，卡哥来啊！哎，卡哥，这是啥？卡哥，这是干嘛呢？这样，来看一看啊。还可以，我才发现，我刚叶子在这儿啊，叶子在旁边呢。卡哥，我在旁边。嗯，叶子在旁边啊，卡哥，叶子在旁边这儿。这是什么？拿来装吗？这个，拉着这个就拉着这个。叶子在旁边啊，卡哥，秀尔传媒，瞅的可卡。卡哥早，卡哥早。我还有柠檬。我吃柠檬的时候好酸哦，我觉得。兄弟们早，兄弟们早。嗯，后儿他们那个拿到啥就吃啥。兄弟们早，兄弟们早啊！卡哥，你是不是刚下班呀？卡哥是上，他上几个小时啊？他上夜班的。夜班。嗯。早，高总也在啊，早也在，卡哥，我在，叶子在旁边，我在拿着视频呢啊。卡哥，我怎么活呀，卡哥？卡哥，我在这儿呢，卡哥。昨天晚上真的喝的脑壳痛啊。喝多了。对，叶子脑壳也痛。我也脑壳痛。嗯。在，卡哥，早上好，卡哥，你剩多少啊？剩四个呀。来，看一下叶子剩多少啊？看一下。没有。拿出来就让他们吃。拿出来。那个半碗能喝，我看了那个半碗，昨天晚上直接就是那个一瓶当水吹。当矿泉水喝。叶子在这儿呢啊，兄弟，叶子在旁边呢，这儿，叶子在这儿啊。我告诉昨天晚上也喝多了。我昨天晚上也着了。那你们老多把你背回来的。我知道啊。你吃了个锤子。我知道。
对对对，多喝点，多喝点，干好。对对对，开始打。兄弟们都找啊，找找找找，兄弟们找。是谁？我都不认识啊，兄弟们，啊，你们应该认识我吧？他们都不认识我，你飘了，你们真的飘了，我告诉你们都不认识，你们真的飘了。对对对对对，看看，对对对啊！对对对，看看，对的对的。叶子在绑那个老何，何讲的。江小博，来了，可以买点节目，哦。对对对，江小博有啊，还有那个中国劲酒也有。我还特地选了401，还特地选了一瓶我看哥喜欢喝的这个劲酒。劲酒啊，看哥。待会儿让伴郎。沿着可以的，好吧。哎呀，别别别，看看，别别别啊，看看，怎么说呢？先看叶子榜吧，啊，到时候再考虑我的事儿吧，对吧，看看。我还早啊，我还早。哎。嗯。哎，是不是又长胖了？哎呀，看哥，我倒是想啊。嗯，叶子绑的这个精致啊，叶子，你拿上来绑啊。对了，我给你把这个提一下，你拿上来绑。对了对了，可以了。那谁？有十五岁不得不着，不就这四个。他们三个人绑四个的嘛。哦，可以。扯。对呀。就好了吗？这就好了，这就穿上。两个酒是吧？零食什么？一个姜小梅，一个敬酒，一个柠檬，一个。很能喝的，昨天晚上看他吹瓶的喝都没问题。姜小白、柠檬，还有一个敬酒，还有一个洋葱，就这四个。啊。他胖了。是吧？牛皮的很。就这四个。我人家五百就能喝半瓶的。兄弟们。然后脸才干哦，来往那边看哈，哎，对不动，进去了哈。哎，现在真的，睡了一晚上还是脑壳有点痛，真的。轻轻的往我这边，轻轻的，轻轻的，轻轻的看看。哎呀。轻轻的往那边左右转动 ，OK。昨天晚上喝多了啊，真的了，有点痛。轻轻的哈，哎，戴上了，哎，瞬间结束。第一步应该是写我爱你，啊，第一步先用面包，第二步我爱你。你先写啊，你先放在这儿写呀。你先放在这儿写呀。我的鞋子给你了，去，我的脸好了，我好多去嘞。我跟你说，那不是去，把眼睛。往上走，轻轻的右手给它放下来，然后就下来了。敏感哈，你眼睛是不是很敏感？放湿的皮。叶子会给你们放的啊。你是我第一个新娘子说很敏感的，结果又是最好戴的。我上次。叶子会给你们放的。可能今天睡得太早，我的眼睛。操心。七星大人送的荧光棒，荧光棒。姐姐，你想一下，想几个词语给我。想几个词语。
那个爱吃的是啥？就是那个、不爱吃的是啥？对呀、啊，不是雷话我猜的那个环节，你演我猜的那个环节也可以。嗯，对对对，这吧这吧。这吧这吧这吧。兄弟们，兄弟们，咋咋咋咋，兄弟们咋哇？兄弟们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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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看半天，你那里天亮了，差不多吧，应该快亮了，天快亮了啊，天快亮了啊，兄弟，天快亮了，开了啥？我认你问，这个是空卡，那个抖音最火的，据说一个妹妹喝三瓶就必倒的那个，说什么五度啊，买了三瓶，兄弟们，买三瓶。你看我说切庆开伴娘，看伴娘，伴娘还化妆吗？伴娘还在化妆啊，卡哥，稍微等一下啊。看伴娘。嗯。好兄弟。来。你标题没改啊，叶子。没改。你把它改了呀。啊，你把标题改了呀？你标题没改呀？改一下。啥子贴了就把里面那个你吸出来了，马上就。不，还有一种就是隐藏痘。隐藏痘的那个大贴。咋咋咋 ？Air 哥 ，Air 哥不？因为他很少要起来化妆啊，那种各种啊，都说贴早一些。贴一下。嗯。Tinder 贴双眼皮那个。贴双眼皮那个可以，然后蕾丝的。还有厕所没用。擦乳不？不擦乳，只擦水，视频就可以。那就等一下嘛。找找找，兄弟们都找找找找找。兄弟们找啊。这个柠檬应该没有用。还不行，待会儿。把那个袋子套起来，套到。为什么我看不到画面？哦，套好了。哪里嘛？看得到啊，看得到，看得到，看得到画面啊。这三个人。兄弟们早。感谢我冬雪伯爵啊，这是主人，感谢。感谢我房石送的车队加油卡。下次笑。谢谢房石送的车队加油卡，谢。兄弟们。我去给个手啊，兄弟们，给个手啊。我没搞到哈，你直接给我搞到了嘞。
改个手，等一下改个手。可不可以睡呀？可以。休息会儿噻，我给你睡一会儿噻。嗯，你困了。我心飞翔。哪天的苍蝇光棒啊！谢谢。冷哦，两个。就是我说哪天的苍蝇打开了，冷冷了。嗯，咋咋咋，兄弟们都咋咋咋。我们咋就开始学车了？这个地方。粉衣服是叶子，不是啊，不是啊，不是、啊，感谢那个芒果来送的车队加油卡，不是那个粉丝荧光棒，谢谢啊，谢谢兄弟，谢谢。欢迎小何哥哥。欢迎小何哥哥啊！妈，你的床是已经盖好了呀？嗯，你的床是已经盖好了。嗯。你好吗？给你把它拉成。嗯。你睡好了吗？欢迎大家！欢迎空城旧梦，送你一光吧啊！我改个手啊！把门关过去哈。是的吗？新娘子在那儿坐着的。啊。正正对着那个门，看。对着这个厨房。哎呀，有未接电话，快点。我说我喜欢什么？嗯，标题没改吗？改了啊，改了，标题改了，改成功了。我是不是要去洗个澡呀，兄弟们？这么美好的时刻不如下来，我就浪费了嘛。改标题，改了。嗯，你这个放在这儿干嘛？哪个？这个。抽啊！兄弟早，哎，我说要去洗个澡呀，我这待会儿就要开始了，我这脸都是肿的。我也是，早上其实也开始肿了。是吧？坚持，兄弟们。没火啊？嗯，有没有打火机？打火机，抽一支。我去问下我妈，我家里面。一会儿干嘛？一会儿。嗯，就这个位置差不多。嗯。我打。你自己打火机没有啊？我打回去好像就在落在那个 KTV 里面了，烟也落在那里了，电子烟也落在那里了。啥子烟？电子烟给你拿回来了，昨天上，你哥哥拿的，然后那个，哦，昨天还那个手机都丢在那边，他拿回来了。哦。你的是吧？嗯。没有，他的手机在这儿。我手机在这儿。我拿，我昨天拿回来的。来，你想个办法，这儿。电子烟2块，我一切结束之后再给你整，给你上。肿了，我肿了吗？嗯。叶麻子结婚了，是的，兄弟们，我结婚了啊，我谢谢你们啊，兄弟们早，兄弟们早，哎呦，人太就开播太早了，卡哥，
卡哥，你下班没啊？我知道你的工作是凌晨4点到七点，应该还有半个小时啊。下班了吧？啊？你下班了吧？七点？哎，马上七点了，已经下班了吧？刚下班啊！我这，我昨天晚上陪他们喝酒去了，我就没开播。昨天没开播，没人喝酒，买了一些这道具啊什么的，没开播。姐，你待会儿相机给我那个词语给我，我提前写好啊。兄弟们，我们今天有那个你演我猜环节，或者就是你演我猜，啊，待会儿啊，是吧？你画我猜的环节啊，让那个伴郎或者伴娘啊演或者是画，然后让那个新郎给我猜，啊，我已经想到了。那节目效果好得很啊。对。客户。今天大节目必须要安排上大节目，兄弟们啊。必须要安排上大节目啊。今天又可以结拍。姐结婚吗？我姐今天结婚啊。今天啊，那开始了啊，很早就起来了，啊，喝酒给我喝懵了啊，你头疼不疼？疼的是不疼？你说儿话。还是有点，我脑壳轻轻痛，我去洗个澡，兄弟们啊，交给高总，高总就这样，不要对着卫生间。你不管，我要去等衣服。哎呀，兄弟们。我想你们了。对，麻子神药有没有送给姐夫？神友，我问一下啊，我问一下麻子啊，完了，头在哪里啊？这也新娘的素颜不去哈，去个侧面就行了，素颜不去。瓶子里吧，这样是吗？有个头发在这，炸了！对，今天大节目，我无限接啊！你这个头发确实有点炸。这早上有点冷啊，早上有点冷。谢谢。早上有点冷，出门。
那骨头还是痛的。昨天晚上喝多了啊，有点痛。真的，昨天晚上的确喝多了啊，脑壳有点疼。兄弟们，他说麻子神医有。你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外面戏，那个妹妹她还在卫生间。啊，有病啊，兄弟早。兄弟早。洗个换，先换一个衣服，我晚上中午再换一个衣服啊。谁结婚？我姐结婚，兄弟们。这你们你这都不知道不懂是吧？免打扰，发不了开播提醒。要应该要8点钟才可以发。这有点早了吧？对啊。对，你现在基本上在睡觉。哎呀，脑壳疼。儿子。儿子。不是在四川啊、哦，在四川，他姐在四川啊，没在贵阳，我们回来了，回成都来了，回成都来了，我还我在背过你，可以啊，兄弟，成都天气真的这几天还有点降温，昨天晚上应该是在下雨，所以真的，昨天晚上我出来的时候都感觉有点冷。感谢灰飞的雨送的荧光棒。那个，这个嘛，是说明他的粉丝吸引你。就是那个，我觉得人家那种拍照片能拍出那个。那个感觉来，哎，那种粉底的颗粒感，对，我都想打扮我自己了，真的。我觉得你可以打扮一下。他已经9点钟就要出门，就算了，可以吗？这样吧。8点我再来。嗯，来可以，反正他9点钟出门。那9点钟就要出门。对，那边阿姨说没有说必须9点钟进门，进门噶，反正9点钟出门。对。到时候我再说，到时候。是不是要快一点儿啊？缓一下嘛，也不。还没钱到手。那我这边个的衣服。过的是六个月嘛？还可以。肯定噻。也是不是害怕你们害怕冷？就是一个月。那有点寒，那个。没事，裙子没得事，我们穿个外套在那儿。哎，肯定要穿外套。哎呀，接盘，兄弟们，我接盘。我要接盘，兄弟们，你们说怎么？我接盘吗？你是不是有感冒药？有，我妈儿有。我喝一个，好痛了。喝杯咖啡。我接盘啊。哎，我是昨天晚上起来，早上起来有点。你这是没得精神啊！我有咖啡喝嘛，我喝杯。你咋这么问我弟弟？你问我弟弟吗？你问我弟弟吗？弟弟，弟弟。是不是有感冒药呀？给我两包嘛。哦。现在吃的好沉重。哦，那是你弟弟可以还可以外头给你带那些产品回来。咖啡。我这你们。有没有嘛？有没有？我叫你买。没有，就在那儿。我去给你买。没有，不需要，不需要。要喝一杯，精神一下是吗？我明白，都一点。老总，我下去买吧。啊，不用不用。没事没事，反正。哪儿出去了？出
出去，我给你买那种罐装的那种行不行？这是那种是瓶子。你赶紧收拾吧，你赶紧收拾你自己。我没啥子。对对对，我给你拿上去啊。老总。嗯。能不能去买一个？说。你带直播间去买一瓶。我给你开去呀。嗯。有的。啊。买那个那种雀巢的那个，或者是八星客的那个也行。化妆师，哎哎，你来不中，都可以都。啊，这那两个，哪个要我？你去买啊！嗯嗯，快点回来，买不到你就也要回来啊！嗯，好吧。嗯。不要乱说话，等会把直播间搞疯了啊！嗯。听没？好。不会的，不会的。下标可能会断网。啥？下标可能会断网。嗯，好，我先去找超市吧。等一下，兄弟们啊，在等电梯啊，下去有可能网络不太好啊，稍微等一下啊。我就是跪你咬啊，兄弟，我就是跪人咬啊，我在这儿呢。走走走，进电梯了，兄弟们，进电梯了，进电梯了啊！稍微等一下啊，走，进电梯了，进电梯了啊！马上下去了，11楼，感谢那个那个饮茶之声的送的那个。我不太有些字我不太认识啊，谢谢啊，谢谢车队加油卡啊，谢谢谢谢。1楼到了，到了到了到了，走走走，马上出去了啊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兄弟们，哎，这早上好冷啊！感谢啊，感谢感谢这那个兄弟送的车队加油卡啊，走走走下去了，买一点啊。雀巢咖啡嘛，嗯，雀巢咖啡买个4-5包5-6包，啊，接盘，他们喜欢咖啡，但是我不喜欢啊，是吧是吧，我不喜欢啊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兄弟们，走走走，哎呀，你说哪都，马上啊，兄弟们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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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哎呦！我这超市，哎师傅，师傅，这哪里有超市啊？这附近哪里有超市？对对对，嗯，还在前面对吧？哦，好，谢谢啊，师傅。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下雨了，下了下了，兄弟，真下了啊！跟做贼似的，兄弟们，真下雨了，这天气有点冷，真的，说老实话，真的冷，啊，真的冷，真的冷，走走走。走走走，找超市，我现在在找超市啊，兄弟们。我顺便出去买个雀巢咖啡的，贼没数。哎呀，兄弟啊，没办法，下雨了，这天气早上出来真的有点冷，不骗你啊。给你们看看底下嘛，啊，兄弟们。等一下，你看嘛，随便翻一张啊，兄弟们，这底下都是湿的，兄弟们。下雨了，真下雨了啊，兄弟们。贼眉鼠眼的，哎，高总今天要点红包，不然不开门。可以啊，直接安排啊，安排，兄弟，直接安排。今天我要接活啊，哇哇，哇塞，好多水哟，底下好多水哟。可以啊，可以，你安排，直接安排就完了，对吧？
三样菜，江北老灶，临鲜火锅。哎呀，哎呀，这超市没开门呐！这超市也没开门啊，兄弟们。哦，行，沥青的路我知道是怎么湿的，多穿点衣服。好的，谢谢。真的冷，不骗你们啊。但是我找了半天，兄弟们，你们看看都没开门啊，这超市没开门啊。我再去找前面一点吧，啊，兄弟们，再找前面一点啊。对，去买咖啡啊。哎，妹妹，我想问一下，这附近哪里有超市开着门的？哦，前面嘛。哦，好，谢谢啊，妹妹。走，买咖啡啊。哎呦，冷啊！真冷呀，兄弟们，不骗你啊，今天早上真的冷得很啊，真的冷，不骗你们啊。走，哎呀，冲啊，哦，还有一个瑜伽超市开没开？就那个啥子，鸿运小家电，哦，是卖那个的，是卖纸巾的。麻子在家里面啊，兄弟们，麻子在家里面啊，搞个可以。等一下啊，我先把咖啡买了啊。你家要喝咖啡肯定先买咖啡啊，然后再买其他的啊，兄弟们啊。走，找到了，超市到了啊。哎，老板，哎，你好，老板在吗？那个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你这里有咖啡吗？雀巢的。瓶装的吗？瓶装的、袋装的都可以。瓶装在哪里吗？雀巢咖啡。这是不是雀巢？装。兄弟们，这个，你们是觉得买这个瓶装的还是买袋装的？没袋装的。没袋装的。咖啡我喝不来啊，他们喝啊。家里给你，在哪？在外面超市呢。给我拿个，五瓶和六瓶。六瓶都有的吗？哎，对，五瓶和六瓶嘛，五六瓶嘛。哎呀，拿六瓶嘛，六瓶。哦，对。在家里啊，在成都啊，兄弟们，在成都啊。在成都啊，我们已经回来了啊，有都不错了。对呀，兄弟。开始放松了。别呀。多少钱，老板？36。我扫哪里啊？你把牌子给我嘛，我扫你啊。36对吧？马上。我网络没开，马上我把它开着付你啊。36。36元，付完钱过来啊。哎呀，我拿着。东西啊。好，谢谢啊，老板。好。感谢那个用户92466送的6694送的那个荧光那个送的礼物啊。车来了，等一下啊，砍个价呀，砍。哎呀，别。大清早的砍价。你造型角的砍价，我觉得还是有那个啊，对吧？麻子经费这怎么组？拿着手机跑可以，拿着手机跑，
走，拿着手机跑。哎，不行呀，这底下有水呀，兄弟，不能跑啊。鞋会打湿的。喂，还有个车哦，打死我了，吓我！高总，成都有很多小姐姐主播，带我们去先是找你肉锅味好吗？可以可以，兄弟，可以啊，可以。我勒个擦，娃子，你别了，开那么早，不是啊，开早，但是他姐今天结婚啊。我也顺便帮着照着，我也就是他让我帮着直播的嘛，兄弟。就是我帮着直播的嘛，兄弟们。啊。地上有宝贝吗？一直对着地上拍。行，看我啊。来。你看我。我比以前是不是帅了很多，兄弟？是不是比以前帅了很多呀？啊，兄弟，啊，我是不是比以前帅了很多，兄弟们？嗯，丑的可怕。不是你们怎么说呢？我人是怎么说呢？说老实话啊，我人是有点丑。真的，说老实话啊，四十有吗？高总，以前我看过你露鸟视频，真的吗？假的，兄弟，真的吗？假的，感谢那个我不允许你独自旅行送的荧光棒啊，太帅了！送外卖不赚钱吗？送外卖还可以吧？我这次回来打算就是在应该会跑外卖吧，或者就看。或者去找个餐饮嘛，到时候再说吧。或者不行的话，有可能就去，我有可能不在成都，就这么简单啊。有可能我就不在成都待，啊。嗯，对呀，兄弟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对，不是。可以，外卖一个月多少钱？外卖一个月的话，大概估计下来的话啊，比如跑单量，现在平均4块多钱一单。帮我开上门嘛，谢谢啊，哥们儿，谢谢。现在跑外卖的话，大概现在平均的话就是，平均现在说老实话啊，现在跑外卖的话。一个月，就是一单啊，就是一单下来的话，大概就是4块多。晚上的夜班补贴的话，大概晚上跑的话，大概就是6、7块吧，6、7块差不多。一个月下来，的话，大概就能拿个7000多吧。你除掉生活费、车子费，说老实话，你存个3、4千、4、5千。也差不多了，我是不是走错了？我没走错啊，是这儿啊，应该没走错啊，没有，兄弟，没有啊，都上去了啊，马上进电梯了，大叔，你今年多少大？哇，不说实话啊。我说实话，大概就是。